受吧，我应该是肌肉吧。哎，就是我现在真的不知道，像对我那种传导，我到底该怎么办？我真的头秃。直播间有没有大神告诉我一下，像那种队友全倒的情况下怎么办呢？就莫名其妙像刚刚一样都倒了。一二三四，标记了一处地点。四七个人，按八个人处理。好，他们那边打起来了，嗨。剩下的在哪儿？在前面吧。不然，关麦。这四号的麦一点都不能开，巨吵。应该不在这儿，在我前面。怎么又倒一个？放在哪倒的？高架，那就是高架有人吧？他在集装箱里。标记了一处地点，妈耶！记了一处地点，我也不知道该说啥了。哈哈，现在怎么办？我天哪！啊，这能吃鸡？这吃个粑粑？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我决定了，我要进圈。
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是不是得点个赞，这波强行拉的？不是我，真的团灭了。你要离开，我知道很简单。怎么穿的呀？其实偷偷告诉你们，我刚为什么去那个位置，我是想着队友死了我能跳下去然后开船走，就误打误撞拉了一波超好枪线。哎，我看那地方不靠谱呀，四面八方都能打，赶紧换个位置，结果拉了一波好枪线，还是我枪法好，那些人一下车就给我打了，如果枪法但凡歪一点就不行了。哇塞，他怎么就淘汰完了呀？人不是我杀的吗？三级包，开上自己的金马不香吗？不要开别人的，我们自己就有金马。死了个最菜的，这把吃鸡的怎么说？这把吃鸡的怎么说，兄弟？反编队啊，他把车开走了，这个人标记了一处地点，管他有没右边有。标记了一处地点，标记了一处地点。去服了。悬了，这二号这个队友有点一言难尽。
车开走，我们怎么上去啊？帝王干拉吗？看到一个。就剩右边那个了，哪四应该。也最初的你的柔神卡，兄弟们，我要干一件事儿。哎，标记了一处地点。啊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他的 A W M 三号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给我封个烟。吓死了。在哪儿？这脑壳给我爆的。发现了，但是没标点，不会精准踩雷吧？哦，拉枪线，我咋没看到他在哪儿呢？你看都不吃鸡了吗？你看他杀11个人的伤害还没有我的高。啊，不对，比我高一点。